来自台北的李玉哲和冯少奇两人搭档半年，在今年228小巨蛋的亚巡赛当中表现相当亮眼。今天是他们第二次参加比赛，希望能够展现自己最好的一面，顺利登上周冠军宝座哦。欢迎他们带来精彩的表演。Show now, push it.